鸡鸡这什么意思？这稍稍的有点敷衍了吧？北京人真要不惜投票，谢谢。不是有照片吗？这不成立啊。谢谢不羁丢投的99票，还卖萌呢。谢谢不羁丢。什么叫没换衣服？我昨天也穿的这衣服啊。啊，我真昨天也穿这衣服啊。这是我的睡衣，这是我的睡衣。这是我的睡衣啦。OK， 谢谢 ROOT 投了99票。我本来还想说唱歌的来着，但是突然觉得如果唱歌的话，那我今天就得唱到。谢谢 RGR 投了99票。本来想说你们想听什么就唱，但突然发现这工作量有点大。谢谢 FHY 投了99票，谢谢。我把睡衣穿出去过，那是因为有时间，睡衣上街，你们没上过？谢谢啧啧不焦虑投的99票，先听会儿歌嘛，好吧。谢谢仔搭仔熊熊子投的99票，谢谢 PISCES 投的99票。谢谢 yours someone 投的99票 ，whiskey 别把我的手机碰掉。就今天还蛮肿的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？谢谢投票。谢谢星期九在叫醒我投的99票，谢谢。今天是很肿啊，耳朵红，因为他这边今天碰到了，有点痛。不过没关系，这样会不会好点？刚刚那样好还是现在好啊？谢谢投票。处处遗憾都关于你。手机支架没买呢，谢谢口丁天王投的99票。但其实我有手机支架，就是还是有人送了我的，突然忘记我放哪儿。谢谢谢谢，等一下等一下。谢谢不爱下雨爱天晴。今天做这个头发，我整个人后来处处遗憾都关于你，感觉很像不坏女人。啊，哪里有999啊？谢谢村妇女主任，谢谢村妇女主任投的999票，谢谢。谢谢。
谢谢谢谢谢。你想听什么歌呀？谢谢陆一俊投的99票。都关于你何处旅行，出来不及，都只为你，还有换另一个余生的自己。很多歌不都唱过吗？严仁中的歌我挺喜欢的，但是太低了。谢谢二乔是个山大王投的99票。谢谢。最近一夜好勤奋，对啊，因为之前排练新公演还有各种都没有什么时间直播啊什么的，这不给你们补回来。唱，我去挑选。宝宝巴士没必要吧？谢谢多肉葡萄去糖少冰。可以给你们唱这个。好听，人还没开始唱呢，朋友。等一下，这个调调有点低。为什么不能离镜头那么近？谢谢投票。马上，马上，马上。我现在调伴奏。谢谢一起红尘小泽99票，本来想让你们点歌的。好悲伤啊。不是你们想听周杰伦的歌，我会唱，但是伴奏太低了，都是因为这个都是我有的伴奏。后来，好的好的，慢慢来啊。余粮不足，请及时添粮。好的，谢谢南星投的99票。我简直就歌神，好吗？
谢谢睡觉不盖被的小狗狗，投了999票。辞职，我需要一个麦克风。越想努力赶上光，而且跟你们唱歌就必须得控制住自己的表情，平时唱歌就不需要控制表情，但是面对镜头唱歌就需要。刻骨铭心，只有我自己。自己人，没找歌词。聊出真心的勇气，你沉默的回应是善意。给我找个漂亮的角度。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忘记了时间这回事，于是谎言说了一次就一辈子。短短短短时间对峙，重新重新，换一个角度，这个角度显得我更年轻。来一次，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忘记了失落的位置，要不是这样我怎么过一辈子。我住在想你的城市，握着飞向天堂的钥匙，你继续翱翔，还有我为你坚持。还是正面。谢谢投票。谢谢佳佳 B E V E R L Y 做的99票，谢谢。装心底的名字，你占了时间的位置，于是谎言说了一次就一辈子。曾万古跟时间对峙，恋爱的连呼吸都是奢侈，如果有下次我会再爱一次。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你藏在尘封的位置，要不是这样我怎么过一辈子。我住在霓虹的城市，握着飞向天堂的地址，你可以翱翔，但是我只能停止。好，谢谢投票，谢谢。好像卖唱的呀，我突然觉得自己谢谢，就是有点棒，琪琪好可爱，投了99票，这角度老是不对了，小白你太脏了。刻在我心底的名字，有什么好 emo 的？还能把你唱 emo？ 谢谢美式1550投的99票。后来的我们。谢谢谢谢，谢谢琪琪乖乖投的99票，嘴巴有点干哦，谢谢。后来的我们是什么歌？谢谢青青 ES 投的99票。后来的我们是什么？
五月天的，那我不会唱。谢谢谢谢。谢谢投票。谢谢谢谢。对啊，还在找角度呢，疯狂找角度。谢谢 Rum Baby 投的99票，谢谢。什么想要听的？小白，你能不能别要折磨我了？谢谢平凡也是一种幸福投的99票。谢谢是蝈蝈呀拐嫂投的99票。你听过吗？居然没有听过，这么经典的一首歌。谢谢村妇女主人投的99票，谢谢。是很长的电影。放映的三年，听过吗？冰箱的芭蕾，脑海中还在旋转，望着你，慢慢忘记你。你们都说没有听过，但是。我们留了多远，冰刀划的圈。这不需要删掉，这是女生版。如果再重来，会不会稍显狼狈？爱是不是不开口才珍贵？再给我两分钟，让我把回忆结成冰，别融化了眼泪，你妆都化了，要我怎么记得？记得你叫我忘了吧，记得你叫我忘了吧。你说你会哭，不是因为在乎。好好听啊，谢谢谢谢投票。因为我在看歌词，我没戴眼镜。谢谢 RGR 投的99票，谢谢。不会唱，嗯。谢谢牛奶煮火腿手眼拉票辛苦版投的99票，谢谢。谢谢不爱下雨爱天晴投的99票。
这该怎么唱？怎么这么低啊？啊，这不是梁静茹版本的，怪不得。好了，你们也有些刷了的，我也不会呀，也很难现学吧。你们吃夜宵了吗？谢谢美式一五你和99票。你们想听什么可以打那个票的那个，我会看。在东京铁塔，我好像麦克风。第一次跳舞，我终于到达，但却很悲伤，一个人完成。我们的梦想，这首歌我跟我妈学会的。总说谢谢五加一投的99票。你可以等我，以前我不懂的，未必明天就有以后。想念是会呼吸的痛，它活在我身上所有角落。和你爱的歌会痛，看你的心会痛，连沉默也痛。遗憾是会呼吸的痛，它留在血液中来回滚动。后悔不贴心会痛，恨不懂你会痛，想见不能见最痛。谢谢。对啊，这首歌很有年代感了，但是其实是在我曲库内的，我听的歌都比较老吧。红色高跟鞋唱过来。哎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能不能让开。谢谢爱惹事的废物 WJM 投的99票。终于到达，鼓掌，对，不要光刷歌，能不能聊聊？你总说时间还很多，这首歌是会呼吸的痛啊，居然真的会有人没听过哎。眼神会呼吸的痛，它活在我身上所有角落。和你爱的歌会痛，看你的心会痛。它活在我身上所有感动。对啊，已经是时代的眼泪了吗？谢谢，就是有点棒，奇迹每天都很棒，投了99票。Just tell me 为什么眼神有话要说，是不是你想要？谢谢是蝈蝈呀拐嫂投的99票。
谢谢卷卷乖乖歌迷版头的99票，谢谢这位歌迷。谢谢 Your Someone 送的皇冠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就是有点棒，琪琪每天都很棒，送的权杖。副歌了，重新来。兜圈我唱过，你甚至可以在微博上去听。怎么唱啊？在开花，一次在异乡，树叶有翅膀，上海的街道，雪山在边上，这是这样唱的吗？你靠着车窗，我心脏一旁，我们去哪？我还真不会唱这首歌，没听过，就是没怎么听过，因为它很火，所以说我就自己没听，就一般就在你看那九点钟方向，日内瓦湖的房子贵吗？世界上七千的地方，我真的不会唱，我一直在噔噔哒哒哒哒哒哒，播到几点随缘吧，怎么样？随缘，咱们就随缘。明明就找不到那个歌词呀，找到伴奏。为什么明明就那么火？谢谢睡觉不盖被的小狗狗。谢谢投票。谢谢光光子投的99票，谢谢。对啊，确实，颇有一种点菜的感觉。刚刚叫我喜欢上你时的心理活动，谢谢光光子投的99票，谢谢。哦，我喜欢上你时的内心活动，
谢谢光光子投的99票，谢谢哟。对啊，我一直在寻找你们点的歌里面我会唱的歌，真是实在是太难了。煎熬，没必要，没必要。唱完之后，我这个人就煎熬了。穿梭时间的画面的钟，好像说不。我只知道这首。穿梭时间的画面的钟。我会唱。下雨天了怎么办？下雨，哎，这伴奏怎么不响了？怎么办？我好想你，不敢打给你，我找不到原因。什么失眠的声音？变得好熟悉，沉默的场景，做你的代替，陪我听雨滴喜欢让人越来越沉溺，嗓子哑谁和我一样等不到他的谁爱上你我总在学会寂寞的滋味，一个人撑伞，一个人擦泪，一个人喝泪。怎样的雨，怎样的夜，怎样的我会让你更想念？雨要多大，天要多黑，才能够有你的体贴？其实没有我，你分不清那些差别，结局还能多明显？别说你会难过，别说你想改变，被爱的人不用道歉。这是要累死人的。南拳妈妈太不容易了。谢谢投票。谢谢袁一琪老婆投99票，谢谢你，这位。人越来越冷淡。谁和我一样等不到他的谁、yeah、爱上你我总在学会寂寞的滋味，一个人撑伞，一个人喝泪，一个人喊泪。怎样的雨，怎样的夜，怎样的我会让你更想念？雨要多大，天要多黑，才能够有你的体贴？其实没有我，你分不清那些差别，结局还能多明显？
别说你想改变也好，不用道歉。怎样的我会让你更想念？雨要多大，天要多黑？才能够有谢谢投票，谢谢。好了，不要刷蓝星星了，我都看不清楚弹幕。谢谢袁一奇的小跟班投的99票，谢谢。倒也不是伤嗓子了，谢谢。我们是对方特别的人，奋不顾身，难舍难分，不是一般人的认真。若只有一天爱一个人，干嘛？对你无语了，真的烦人。生命中有万种的可能，看窗外天气，等等等等气，从不去纠结这从哪里到哪里。转音天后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夸奖，谢谢谢谢支持歌手的，请把手挥起来。去哪里到哪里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在找歌。好吧，请转身。喜欢琪琪的请转身。谢谢南川川送的全创，谢谢。我很喜欢孙燕姿啊。叫同类，寂寞又狼狈，路边的座位它空着在等谁，冷门歌手等了久时间，他却不理会，有没有别人和我一样很想被安慰？
醒了又睡，我忽然想天亮了又黑，我过了好几岁，心暖了又灰，世界有时候孤单得很，需要另一个同类，爱熟了又灰，我们都不太完美，梦做了又碎，我们有几次机会去追。我小时候唱歌就是去谢谢谢谢小九是丑威，小班是帅班头的99票，谢谢。以前我上学就唱这两首歌，老师就让我练叶子和同类。送给你们一首我不难过。这什么东西啊，这个伴奏好像有点高。对啊，怎么还有一个男人在说话，小班我求你啦，知道你现在很脏吗？你是不是要跟我打架？我的麦克在这儿，这样才是像不像女主播，唱歌主播。大家来办张卡吧，好吗？在你家门口，我们重复沉默。两单方面的守候还能多久，终于你开口向我诉说他有多温柔，虽然你还握着我的手，但我已不在你心中，我真的懂你不是细心研究，是我没有陪在你身边，当你寂寞时候，别再看着我说着你爱过，别太伤痛我不难过，这不算什么，只是为什么眼泪会流我也不懂，就让我走，让我开始享受自由，回忆很多，你的影子也会充满我生活，麦在看着我，你比谁都懂，虽然寂寞这会是我最后的宽容。谢谢投票。emo 什么？喜欢的老铁丢一个火箭，哦不，现在流行喜欢的老铁丢一个嘉年华。喜欢的宝宝们丢飞一个嘉年华，谢谢。看着我说着你爱过，谢谢洗白白老婆送的皇冠，谢谢。
把眼泪汇流，我也不懂。什么叫少上点网？这是人类都知道的，与上网有关嘛？啊，这是个人都知道。哇，好吓人啊！这个段子，有没有觉得很可怕？是吗？你们不知道啊？那对不起，冒犯。身高太……我还没开始，不好意思。谢谢投票，谢谢。谢谢南川川投的99票，谢谢谢谢谢谢这位宝宝，谢谢这位宝宝送的飞机。你是我，你是指望的恶魔，眼尾蝶化作最后的美梦。你是火，你是风，不散的你每天化作最后的美梦，让我短暂快乐很感动。谢谢谢谢谢谢宝宝们的投票，我要入住了，我完美入住抖音。这个背景音好瘆人。他是谁？他是谁？身高才来的朋友，谢谢 RGR 的99票，谢谢谢谢谢谢这位宝宝的飞机。哦，不对，飞机是抖音，啊，飞机是抖鱼的。谢谢这位老铁的飞机。家人们，家人们，等一下我哎。我是不是不应该这样？这样显得我们很不上档次。谢谢不爱下雨爱天晴的99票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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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Number Nine， 我是主播。谢谢一只紫色的狗投的99票，我是主播，我应该 Number Nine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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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不是吗？很多主播都想跳这个。V 啊嘞 ，V V 啊嘞，谢谢 O L E O 念经版投的99票，谢谢谢谢 Number Nine， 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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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V 啊嘞 ，V V 啊嘞 ，V 啊嘞 ，V V 啊嘞，谢谢很爱你的灵魂熊猫投的99票，不是，不是呀，我只是偶尔会看到啊。这是常识好吗？让我短暂快乐很感动。谢谢 Y L Y U L C Y 投了99票，谢谢，谢谢谢谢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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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洗白白也是宝宝一一投了99票，好，谢谢你哦。大家都是直播间，大家都是宝宝。看卖橘子的。大家，今天我要卖的橘子就是这个橘子，看切开，用那种水龙头一样的，身高太烈的不，谢谢谢谢，你。谢谢就是有点棒，这个伴奏好奇怪。谢谢就是啊，其实就是有点棒。琪琪每天都什么的送权杖，谢谢。好了，我唱的有点累了，那个我们来，你们不要打666好吗？我们直播间是高档直播间，没有说666不高档的意思，就是说
我们还是少女偶像了。我没有在 vlog 里面叫自己裁缝啊，谢谢临死你猛男 KJ 版送的权杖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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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宝宝们点个关注，没关注的点个关注，有钱的办张卡。加入粉丝团，加入粉丝团好吗？还可以领取我的小勋章。谢谢谢谢李森投的99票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对，高定西装店的人不能被称为裁缝，话可不能瞎说哟。还有那种爱看不看，不看就右上角叉掉。谢谢卑微小狗糊涂兔投的99票，谢谢。为什么你们会这样呢？难道你们居然喜欢这种女主播一样的我？原来这是陪我玩，好吧，谢谢宝宝们。Number nine， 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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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谢谢谢谢。就这首歌以前很火的。Don't you know that I want to be more than just your friend。坐着不舒服。这首歌叫 Say You Love Me。这首歌是改的，它的原曲是印度尼西亚的一首。我又不是抢你们行李，谢谢 Dreammaker 投的99票。谢谢 AMAO。阿毛投的999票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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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。谢谢。对，现在我房间公屏上的 XXBB 现在以及所有人的意思都是谢谢宝宝。
Single lesbian。大家已经跟着我的节奏走了是吧？不是吗？醒醒爸爸。我觉得我是稍稍有点喜雄心勃勃，不错。星星宝宝，信心百倍，学习标兵。是什么样的直播间的氛围，让所有人都在说学习标兵？真是好。谢谢 Kiss or Kill 宝宝吧，投了99票，谢谢。这名字好可怕。小型包包，行了，你们别再造句了，你们太搞笑了。谢谢 YLYULCY 投的99票，谢谢。我们换一种音乐氛围。笑死！今天我的直播间，每次我之前有很长一段时间，每一次直播完之后都会很后悔，觉得自己就是在直播的时候很傻。会有人说让我注意一下，就是说琪琪要注意一下。自己对那个就是表情管理什么的。我今天这么粉，是不是就是应该放这种歌？当然要留在公演舞台上了，每 wink 一次都是在消耗我的元气。很兴奋吗？可能今天就化了妆吧，会自信一点。公演上卷发，我暂时没有想过，哎，感觉自己不适合卷发。不过因为自己瘦了之后，我也开始慢慢的尝试很多新的东西，所以说我觉得可能跟脸有关系。我说不定会试一下卷头发，但是我们新公演都比较酷，而且我现在那首歌，你要我穿个这个戴个卷发跳吗？
是吧？You make me feel. 谢谢投票。谢谢美学概论投了99票。刘郎伟。我觉得这个头发挺好的。大可不必。真的要痛这么久，Show me all my glory, baby. Come on. 但是我也不准备去挑染，我直接准备买各种颜色的发片，这样我想什么颜色，每一场公演都换一个颜色。下次公演会换衣服吗？会吧，但是目前还没找好。换啥？这个翻跳我早就翻跳过了。这首歌我好早就翻跳过了。真的，真的好早就翻跳过了。看来你们都是新粉丝。Now you know I fancy you. 我的情愿呢 Hey, I love you. 播到几点？播到我想关掉，行不行吧？小班，我教你跳，好吧？我教你跳。小班，不要吃我手。卡点，卡点，小班，你看我们班班要跳舞了。请试着我的感官。
那那那那。Look out！ 快，小班，小班。不管白天或黑夜，我只要有危险。其实我这有一个嘘，你没有听到吗？这是我自己加的，但是编舞的时候没有给我把动作编进去，就是。但动，因为编舞的时候那时候在跳动作。轻松收敛，我蒙着面，子弹在上膛了解分秒之间，打破定级难度。Look out, look out， 香味在缠绕。Look out, look out， 机关无法预料。Look out, look out， 针锋相对却 falling, falling, falling。No, I can't stop it, stop it。那那那那。谢谢投票。一个眼神，我恢复收听话，探险地狱也不会怕。推向我的万灵符，我的上装备越来嗨呀嗨呀，松开领结，气氛浑然不觉，这游戏忽然输，全部都被我征服。我记得这句文字，先开始小一哲写的是别的词，我和马老师都在吐槽，就很洗脑，就是这个。他说换上装备 get it higher higher， 他本来的词是换上装备什么敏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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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我们就排练的时候我就说这个敏捷敏捷好像突然有点出戏，然后马老师也说这个敏捷敏捷的话，如果你敏捷的话突然就感觉好像突然有点不对劲，换上装备动作敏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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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就改掉了，动作感太强，我每次都敏捷敏捷，排练的时候用的是原本的 demo 嘛，然后我就每次到这的时候就敏捷敏捷。敏捷，对啊，敏捷就有点像四川话在叫一个名字里有敏字的人叫姐姐。敏捷敏捷，换上装备动作敏捷敏捷，我到现在都还记不住现在这个词儿，我只记得住敏捷敏捷。可以说是很搞笑，谢谢。进行一下收腰训练，我跳女位，我是觉得那个女位的衣服确实还不错，但是，我跳女位，我跟谁搭？难不成我要跟许杨玉竹？我突然想到了一个很搞笑的事情，今天我们收到通知，马老师说让我们接到上面通知说让我们改动作。尺度过大，让我们把动作改了。我在想，这我什么都没有，
当然不是所有都改，就是有一个地方的一个动作改，然后就不是凉屁股呢，什么叫凉屁股，那凉腿那叫，反正你们之后就知道了。敏感敏感，我又想躺着。关上窗，被动作敏捷敏捷，松开领结，气氛焕然不觉，谁又是谁会认输？全部都被我征服。Look out, look out, 香味在缠绕。不告诉你们，你们到时候就知道了。明天，明天，明天就改，明天公演吗？明天公演了吗？明天没有公演，你们骗人，后天。我还以为呢。哦，现在已经过了，哎呀，小班别撞我了，求你了。小班，谢谢小陈爱喝娃哈哈投的99票，明哲明哲，刚刚那个外卖打电话了，啊，怎么了？谢谢谢谢216送的999票，谢谢216，谢谢，我不会错过的，因为我敏捷敏捷，没有，不是晚饭，是。我买的卸妆的，因为我发现我卸妆的没有了，我就得赶紧买一个。谢谢你的999票，谢谢。这个角度头有点大，这个角度不止头有点大，这个角度貌似只有我的头。没有买房高，这个角度脸好小，我的脸的大小由你的手机屏幕大小决定。我播到21我就关掉吧，感觉今天我都快播了一个半小时了，已经是本人的历史新高，开玩笑。 I get and talk your shit nothing nothing给你们唱这个，谢谢谢谢216投的99票，谢谢谢谢。洗脑了洗脑了。
谢谢 UUUUUUAN 投的99票，谢谢。好想跳公演啊。发出了平时人们都不相信的事，好想跳公演啊。毕竟三年了，终于换新公演了，谁能不想。终极任务，你们呢？你们也一定很想看公演吧？现在每一次你都会，终极任务为什么在网上搜不到啊？他现在还没有词条吗？这么惨。不要这么早跟我说晚安。嗯。哎，为什么没有找不到他的歌词？哦，已经21了。我话说的太早了。明姐。蛙声告别曾被惊扰的流光，扑通一声消散在池塘，树望着南方，把所有的梦都要奢望都托付给了土壤。少女呆呆望着飞舞的时光，一道暖流划过脸庞，曾有过充满夏日。谢谢给我推打小伞送的99票。吓死我了，妈呀！我真的服了。这半夜会有声音的，而且早上7点他也会说开饭啦。我真的要吓死每天的，然后每天7点一下凉，然后呢这两只猫就冲出去，在我被窝里的小班也冲出去。7点开饭，对，我设置的是早上7点，然后晚上就两顿。别提有多吓人了。少女送别夏日，酿出了忧伤，原来离别从未生长，是告别让人慢慢长大。想要歌唱就独自歌唱，在曾经告别的地方，哇，我曾经，这次让我说再离去好吗？虽然早已经习惯独舞的尴尬，就让灯光还原出盛夏，你们还不曾蒸发。当我呼喊着熟悉名字，请给我回答，就当那些铺的火堆的沙翻香的晚霞，永远停留在回忆深处屋檐下，再往那座梦里吧别它，依然耸立在天涯，只要血液炙热心里的盛夏，会一直延续吧。唱得真好，这首歌真好听。这首歌真的感人，但是因为我们不想让整体的气氛荡下来，所以说我们就提议就是把它放在倒数第二首。
我多想珍惜一寸一寸的时光，就算旁人一个个散场，别离剩下在回荡，当到课当我呼喊熟悉名字还炙热的滚烫，也许我会越过山，乘着风奔赴那晚霞，跨越过银河只为你的一句话，也许我会重回那窗前守在烟火的人间，当四季流转夏日又重现，是遥远的梦吗？emo time， 好了，朋友们，关掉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早点睡，拜拜。当四季流转，夏日又重现，拜拜。